现在在混啊，精灵！刚刚那么久才出来吗？我没记得有刚刚很啊，早就出我来。刚一开门就出来了、欸。对啊，精灵害羞了。哎、欸，他们有人在挖矿，有人在挖矿。我在射他们挖矿的人，要不要来？我帮你看上面挖矿的人。巧克力团团没穿装跑过来了，团团没穿装的，你后面。哎呦，射死！他给我牛排，他送牛排。对，他们矿洞还有一个人。好，我帮你看上面，你专心打下面。好，冲啊！我换个附魔。啊，团团来了，团团来了，团团从矿洞过来了，团团下矿洞。矿洞的人都没了，还是我刚刚射死了？团团过来了！啊，团团来了，团团、啊，我退。可是，哎呦呦呦！哎，因为经过。没事，没关系，我死掉，我没装。他们的矿洞我没办法挖、啊，我没有，我把岛给别人了。你们可以再换一个岛。巧克力退后，金苹果。有，我看到他们那个是杰克他出来了，杰克要出土了，出土是谁？杰克要出土了，耶、yeah! ！哇！哎，出土！哎、欸，你稿子给我换我去挖吧。哎，好，可以，这个。哎，走开！我来了，走开！有牛排，我捡牛排，啊、我金苹果。那个稿子啊，他们家的矿都还在。好，看房间要不要他们的黑曜石还有。我来了。对，别护我。哎呦，哎，这样子完全在洗刷人了。在那个存在团团想要开发，他在玩坦克车。对，在他们的大树前面有一个洞，可以直接到他们矿洞底下。对，那是他挖的。我要进入他们的坦克车喽！蹦蹦，我在挖矿哦。好、啊，我出来，我上来帮你看。黑暗精灵呢？我们感觉一开始没有精灵嘞，没调到，没看到他。有人说好像按到十分钟了，真的是六吧？按错了，我们已经按最少了，所以他们家的钱都挖光了，是不是？值钱的。好，那我觉得也给他们一点钱啊，这一波。好。哎、欸，那矿坑要重置了、欸，哎。对啊，快了，该回来。或者他们挖一挖再回来，不用回来，这样也是他们就没钱了。给他们一点。我们精灵，所以精灵应该是这一波，可能是十分钟吧。所以我们刚已经过了九分钟了嘛，那这就是120秒的时候喽。120秒，对，就是矿根重置的时间啊。好，没关系，反正等一下都注意一下。问一下哈记手机怎么了？哈记手机，对啊，他换手机，他只是换手机而已，我以为他手机坏了。没有，他只能玩新手机啊。哎，他研究他的新手机，玩的不亦乐乎。科技人嘛，对啊，他在玩他新玩具啊。耶，有人说好像，恶魔精灵好像是。调成十分钟了，啊，他们人来观众说的，然后就其实现在也是，对啊，然后也没出，在五秒吗？嗯，不知道，现在吧，出来了，嗨，厉害，抱歉打扰，你好，我带回来，精灵会不会中毒啊？我不知道，恶魔精灵，哎，他是凋零骷髅，会中毒吗？他会凋零，看他，他看我，他看我，他看我，他反击，他反击。哦，你去小房间，这里就行了，这里就行了，这里我这一台，哇，666，看着他，为什么看我了？哎，反击，他有反伤。你是不是会反死啊？哦，我们矿洞要会，会我们矿洞不要被拖挖了。我反应两次就快哭了。这里，瞪来，他感觉很呛哎。哦，痛！反击，他的反伤很痛。他应该只会锁定一个人吧？他就锁定我，他现在是锁定我啦。好，那我在下面，爆死你！反呢？那反呢？造反了你！他看走，没事，很可怕，回来，心理压力很大。我不能砍他，我没血了，等下我死掉。哎呦，干掉了！哎呦，有了。
有人要攻吗？放在箱子不难打哎、欸。那个集资，我们要换那个钱来了。无限强力攻。好，有钱吗？有钱吗？哎、欸，有。我们的矿洞，我们矿洞刚刚有挖了吗？挖过了。OK。好，去换那个。我是可以去前面打架。我去投河了，我去投河了。你去投，你快死了。对，4个精灵水晶。有什么可以换啊、哦？你可以看看那个村民，我们刚刚也只换一把。来喽，他们来喽。他们从另外一边上去。我们刚刚是用钱去换的。他们从另外一边上去哦。哎，他们也来。哦，吓死人，吓死人！团团了，注意哦！打团团！嘿，嘿，他回不去了，他们回不去了，他快死了，他快死了！嘿，有，捡装，回收！我还拿到他的稿子，太赚了！哦，赚！有盾吗？蹲在这，装备给你！给我！哎，有一把圣剑要在一个精灵水晶呢，有再有64块吗？嗯，他要回家看一下。家里有钱。哎、欸，我在挖了，我在赚钱。刚刚四组我都拿走了，有赚钱的赚钱吗？这个战斗人员拿这个。好，他有一把。那装备你拿回去好了。很帅的剑。因为我有了，我的装备有。好，那我自己穿了。刚刚我给你拿矿。等一下哦。对。哦，等一下。有这个黑曜石就黑曜石再随便矿就可以了。哦，青金石。嗨，哟，这里 OK 好。九无限攻哎、欸，我拿无限攻，好，水晶剑，精灵配团，他们是在挖矿啊，要在堵他们矿坑吗？可是那经济差太大，我不想去打他们。等那个圣剑快有了，我们留一点人头数。不是，因为第一波你如果附魔附起来的话，那个差距太大了。真的，哎呦，那一波我们也没什么附魔。我啊，我的装啊。等下，哎呦，圣剑来了，有人的弓很痛哦，小心哦。哎呀，射到我，好痛！我要去捡苹果。杰克在换。团，有马吃下去了。好，杰克，好痛！要我拿一点金苹果，我买一点金苹果。圣剑，也有圣剑。光头，哦，圣剑的血超多。你拿起来血超多是不是？对，可是没有回马，补不了。还有两排血，突然间补到两排血太难了。啊，这是因为屏障超讨厌的。他速度加，速度加哦， oh. 他也可以放副手也可以加速。好，我让他们尝尝我圣剑的厉害。团团被射中。好，他要飞下去了。他刚死，他应该死掉。他摔下去。啊！我被挤退下去。我是杰克有功是不是？杰克被射到，杰克快死了。杰克射两箭，杰克快死了。哦、他直接被射死了。我要进去丢他们中毒药水。好，凡凡，我跟着你走。快！我在压门口，好，他们没有注意到你啊！糟了！发光的都是吃了。我死在门口，圣剑也没有一下死啊！圣剑，吃我圣剑！矿坑重置喽！好啊，直接打了剩5个人了，剩5个人打不好们。他不打。圣剑，贝卡闪光刃 X， 神圣力量 ，yes， 喂，圣剑，有，干掉，剩两个头 ，OK， 团团躲墙了，他跑好快、哦，不要跑，我跑冰块，哇，是的，追不上，努米，结束了，到底玩了些什么？到底是？这直接经济过了，真的玩屁哟！我们真的是，你看那个 Mega 闪光剑，闪光刃 EX， 不是，我觉得太夸张了啦，那个武器太扯了啦。反正那是最后啊，主要还是一开始有那个优势，就是一直滚雪球。嗯、这游戏滚雪球太简单了，超夸张的。就是装备如果好的话，真的可以很快就滚起来。就是直接。
要先集资，集资先挖。这够难打，你们根本就是在我们的矿道矿物挖矿啊！对，我们刚才说那个杰克要出土了，杰克要出土了，快来迎接他，杰克要出土了。然后导游说：“你为什么要挖土？”我就说：“然后我出一出土，然后就被杀死了。”然后他也只能出土。因为他矿洞我后来有下去然后没找到看到有 IT 我蹲着旁边你出土出太前面了真的一出来就刚好我们打得到的位置其实我很想吐槽一件事情他有城门可以开关很好可是为什么旁边要有镂空的啊旁边有两个洞那城门感觉有跟没有一样可是至少队友自己队友在自己阵营会有加速敌队没有是啦对而且复活是零秒复活对啊，他是零秒复活。你们在家有没有追不上？对，狂追的团队不要跑！我刚才想说你们应该没看到我，就居然看到我了。妈，要是团团在角落，团团在角落一直都是有看到的。我们就一场观众场就好了，去问一下，好体会一下八人会有多混乱。我觉得很恐怖，完全没钱，一定没钱啊！就看到七个人在发呆。我们刚刚在观察日记耶我们在观察对面我们在角色扮演对啊我们在角色扮演不知道为什么莫名其妙我是索索悠悠姐姐杰克妈妈杰你们气爸爸妈妈是妈妈最气耶是爸爸都说妈妈是阿姨她是叔叔你看他们感情这么很差所以雨月你是不是我的妈妈没有你是找小雨你可能问看看她是不是我不是我们的爸爸是人有点差、啊、大家都直接解释难过那这有办法我在水里啊开始的重生点一开始重生点这是有办法调如果设定世界重生点应该就可以吧嗯，那是什么 ？Spawn point 不是？嗯 ，Fair player， the world says mode。咦？没有的话就在慢慢。洋洋，我要玩棒棒。不要打！来，你们自己加，我就让观众来。等一下。你要玩棒棒吗？你这样子啊！等一下，妹妹你几岁了我今年三岁。那你还玩棒棒？爸爸教训中。他是叔叔。我是叔叔。叔叔为什么打小孩啊？这个叫做适当的家教好吗？打110哦，右手是110，不是13吗？113打错电话了，叔叔，因为我是叔叔，不能打113，没有名分啊！轰出去啊！轰出去啊！哇，妈妈，你妈妈怎么这样啊？妈妈。好可怕！就是派啊，不要我们了。哇！对他，所以他承认是妈妈的喽。对啊，他是妈妈。他承认了。对啊，怎么了啦？我笑到掉下去。啊！这样不能拿东西哦。可恶！没有火焰弓。那我是什么颜色啊？不知道。对。我是先把两边颜色都隔开了啦。哎呦！看你等一下回来。撩人哦！撩人啊！我的床遗失了，为什么？啊！他盖到刚刚杰克设定的大家的重生点了啦。哦。哦，杰克哦。又可以拿东西了呢。没了没了没了！不要死不要死。对啊，小雨，你会不会打坐城？一城会不会玩一城？应该吧。哦，要打那个位置。我们是火还是水？原点啊，是火还是水？还不知道。热情如火还是？妈妈，妹妹，妹妹欺负我。你妹妹，你没飞出去哦。杰尼，杰尼还是喷火龙？我他喜欢种花种子。
种子，种子，哎、欸，我好懂你了，一样。原来是种子，种子啊！妈，种子给我滚！妈，好可爱啊！假装我想皮卡皮卡。妈，我不喜欢妙蛙种子啊！妙蛙种子是什么东西啊？种子，种子，走开！嗯，黄 K 梦够也没有绿色可以选啊真的耶，对，没有绿色啊！不要闪电，闪电，闪电！一拳喜欢火还是水？好的，我喜欢火。火，那我们热情如火，热情如火。对，哪里啊？走吧，走进去，走进去，有吗？有、哦、直接那个、欸、不对，我上穿蓝的，结果我选红色。好，哎呦，射出还是在楼上哎、欸，把它全部踢下来吧，因为那个往重生点是。你们从哪里啊？大家都进来了吗？没有啊，有乖乖的人就会自己进去啊。你看，嗯、还是有听话，全部都是坏人。帮我们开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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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门。嗯。下来了，自己走进去啊！你、嗯，好可爱、喔！夏天的嘞，对啊，怎么变这样啊？好可爱、喔！那这样这个啊，露一大堆，哎呀，草帽一根嘛！乖乖进来啊！你这可以吗？袒胸露背的，色诱谁？我袒皮露皮。